开在内侧左转车道的黑色休旅车一路进逼，就在货车准备左转时，休旅车插进来当街拦车，驾驶恶狠狠下车开骂了。那你平掉吗？我平掉你吗？我唔知啊，啊，我唔知啊，你唔知就无来事啊。先是大声叫嚣，助长声势，驾驶先发制人，不满大货车一路逼车，两边谁也不让谁，在马路上吵了起来。阿拉无小龙对吧？我这边大家小龙的哦。吵架过程中，车内广播还播放卡通《灌篮高手》主题曲，让不少网友瞬间出戏。吵到最后，休旅车驾驶更呛虾要闹人助阵，警方获报到场处理，发现根本是休旅车驾驶违规在先。当场把我拦下来，他讲说有的没有，有啊，拍我的车牌嘛，跟我的人啊。提供的行车记录器，我们只有发现是黑色自小客车有违规，任意于车道中临停，可以罚6000到24000。休旅车驾驶行驶在内侧左转道，却想超直行车，本就违规，还敢大胆拦车抢虾，最高将被开罚24000。建成广播彭欣台中报道。